乡情杨树行啊，来走进去看看这个表达的什么。哦，一位老农夫，对，喝的山泉水啊，驱赶的水牛在犁地，但是喝的这个水，再给它换个吧，再给它换一换，换一换，换一换，嗯，换成娃哈哈。有句话怎么讲？叫天下兴亡，匹夫有责。咱看看换成这个水以后，好不好看啊？哎呀，漂亮吧？老铁们说漂不漂亮？这换着换着。